2004年2月25日，香港成为第一个开展人民币业务的离岸市场。27间本地银行推出人民币存款和兑换服务，标志着人民币走向国际化。在全球有这么多流动的资金可以自由进出人民币的时候，是会令到金融安全是有负面的影响的。这样为了要管理这些风险，唯有就将人民币在这个离岸市场国际化。那这个离岸市场最理想的当然就是香港啦。那是我在2000年的时候带银行工会代表团去到北京的时候提出这件事。到2007年4月，香港38间银行的人民币存款额达到255亿元。2007年6月，国家开发银行在港发行首批大约50亿元人民币债券，超额两倍认购。2009年7月，香港同内地跨境贸易人民币结算业务正式展开。2015年12月，国际货币基金会决定将人民币纳入 SDR 特别提款权。代表国际社会对人民币国际地位的认可，人民币走向国际化，中央话香港功不可没。国有史，地有志，香港人要熟悉香港志。